另外，这方面来关心，行政院院长苏贞昌下早视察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掌握到中国武汉肺炎疫情，相对的相关的议题，有上新的回应。我们这一次不但要防疫，而且要纾困，还要振兴。那相关的作业，我们汲取上次 SARS 的经验，我们也有很多新的做法，也有这过去一段时间，我们像夜市抵用券等，总之就是要纾困，而且要振兴，而且利益在怎么样刺激消费，让民众有感，让商家能够更有经济的动能，这些都是有相关详细的作业啊，都会跟各界报告。要多少钱呢？因为现在香港已经说他们一个人18岁以上3.9万台币，那我们到底要多少钱才能够刺激？台湾有台湾的情况，我国所做法常被其他国家的人民要求他们的政府应该要学习台湾经验、台湾模式，所以我们都会斟酌国内的情况，做最好的处理。院长想要请教一下，因为现在健保制度也被大家拿来检讨嘛，政府的时候说依亲探亲的非本国籍人其实都可以享用健保，那绿委说可能要修个法，院长怎么看？台湾的健保制度被世界各国一再的参考称赞，像奥巴马总统都直接点名台湾的健保非常值得参考。那我们的健保绝对不能让它倒，要让它永久存续，对国民最好。所以怎么样永久存续，就是不能有不合理的负担，必须要让国人同胞都能受到公平对待，所以在永久存续、公平处理上，我们都照这个原则来走。现在口罩的部分限令要不要放宽？有绿委提议说2周领6片左右，而且现在口罩产能增加了，我们什么时候会有一些下一步的动作？我非常感谢整个防疫团队的努力，国人同胞的谅解跟配合。我们从去年12月31号开始对抗武汉肺炎以来，争取到最宝贵的2个多月的时间了。我们做法都是步步为营。那对于口罩方面，我们一方面就是增加产能，调整供需；一方面就是把口罩给最需要的人。这个做法随着产能越来越增加，已经从一开始1天100多万片，到现在可以1天到700多万片，未来可以增加到1000多万片。我们一方面在过去已经给最需要的第一线医护人员及特殊的工作人员和特殊的病患，同时给小朋友也增加。未来随着口罩产能的增加，我们也会随时来调整对国人同胞相关的配合各地各种需要，我们会调整相关可以实名制领取购买的片数。但无论如何，当全世界都在闹口罩荒，当全世界口罩贵得不得了的时候，台湾的口罩是最稳定，同时也是最便宜。非法移工的问题，感染的状况可能越来越加剧。那现在还是呼吁说，健康的人我们可以不用戴口罩。我们是遵照专家会议的结论，是我们健康的人不用戴口罩。但是随着疫情的变化，我们对于在长时间密闭空间、通风不良的地方，当然我们也看每一个具体的状况，有需要的时候还是戴上口罩。最重要的是，你如果有身体不健康的情况，就要在家不要拍照。另外有状况的人或者要出入病院或者不停的接触的人，那当然是应该要戴口罩。所以这一切我们还是尊重专家的提醒。另外，我对于卫福部长呼吁大家到医院尽量减少，没有必要没有病不必到医院，连陪病探病都应该要大为减少。另外也呼吁公职人员和民意代表，他们整天最辛苦跑摊，其实也是最危险的。如果
能够带头配合整个防疫措施，如果能够不跑脱并不失礼，如卫福部长已经发表，我们也呼吁公职人员、民意代表可以在这一方面以身作则，那也是一种很好把防疫做到最好，也减少接触感染的机会。我相信在这个特殊防疫的期间，国人同胞不但会谅解这些公职人员、民意代表的困难，也呼吁他们停止这样做。同时，国人同胞也可以在生活作息上做一些调整和改变，让我们能够防疫，因为大家的努力减少破口，这样是最好。院长，日本的确诊人数逐渐升高了，那岸善三也是在日本感染的，那什么时候会来升级这个旅游警示？我们对于世界各国的疫情，我们都做最精确的掌握。疫情如果到达需要的时候，我们都会随时向国人同胞做明白立即的报告，并提出因应的要求，包括旅游有没有要升级，什么时候升级到什么程度。大家可以看到，台湾的疫情报告每天都最透明、最快速，也最没有隐瞒。那我们处理其他国家的疫情，我们也都是用最科学、最客观，同时也配合整个需要来决定。我们对于每一个国家的情况都有最正确的掌握，我们也都用最科学、最防疫的角度来保护国人同胞，来对国人宣布。所以什么时候对哪一个国家做哪一种宣布，都尊重我们疫情中心、我们专家会议所做的判断。院长，非法移工这件事情浮上台面，有要处理吗？移工在我们国家，我们都像国人同胞一样，对他们感谢，对他们有周到公平的照顾。那移工变成非法，那是不好。不过现在正是防疫疫情紧急的这个时候，我们国人同胞也都忙于防疫，我们的移民署、警察人员，甚至于医院，我们也对于相关的移工们的健康，我们都会非常的注意。但我们不是在这个时候在忙着防疫的这个时候，又去做其他方面，目前并没有这样子来做。但我们还是呼吁移工为我们国家，无论是经济发展或者国民照护上做很多的贡献。那我们也会照顾在台湾为台湾努力奉献的移工们。我们也希望不要变成非法，非法就等于受不到照顾，这样对移工本身也不好我们会努力往这方面做，希望移工朋友对台湾这个最友善、最公平公道的国家有信心。谢谢。